哎呀，要相信队友的前锋吗？这还没开始就多打击自信啊！别犟，说不定是监管太强呢。Hello， 各位学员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电竞软件。哇，这把运气感觉还可以啊，开局就刷一个推进器，哦，还是两个，发财了，再捡一个封印就可以直接开车了。哎，为什么我这里一直有耳鸣啊？难道是有人在修船下电机？没有啊。那这个耳鸣是在哪里啊？哎，算了，不管了，估计是前锋或者是佣兵来烤耳鸣的，直接去河边，应该有人的。嘿嘿，小黑妹，逮的就是你，来吧，博弈一下。我去，居然撞到个破水桶！好吧，又捡到一个推进器，也不算太亏吧。不过黑妹有头菇了，这波开车是不可能撞到。哎，我去！哎呀，我只想吓吓他的，这就很尴尬了，白白浪费了一个无限狙啊！赶紧给我出来，我要先给你来一刀，让你跳。好了，我先要想想怎么把他弄死了。看来这个主船闪现要用掉了，打他个措手不及。啊，打！哎，没想到吧，吓不死。嗯，怎么还有耳鸣啊？先上个推进器，这前锋这么快就到了，那刚卡耳鸣的肯定是他了。捡个封印，找他飙车，搞定！小家伙，是时候飙车了。先过来假动作骗一波。说真的，这个前锋还是很稳的呀。来，开始飙车。哎呦呦，不得不说，还是他跑得快。好了，回去挂黑妹，感觉她自愈起来了。再来一个假动作骗一下，然后在假动作结束前直接牵起来。嘿嘿，被我骗了吧？哎，没撞着，翻滚吧，前锋！走，先把黑妹挂上椅子。前锋刚刚没打钻头有点亏，不过佣兵应该要来救人了。现在场上还有三台电机，满打满算应该是两台，这把有机会赢。小佣兵先吃我一刀，黑妹手上有猴头菇，直接撞佣兵。嘿，让你皮。哎，怎么感觉他要去摸前锋啊？哇，我走错路了，我怎么跟他绕了个远路啊？好吧，你愿意帮忙扛刀也行，那你就躺着吧。小前锋，你不会真的以为你能跑吧？看我虚晃一枪，调转车头。哎，翻板也没用，算了，直接挂了吧。黑妹估计都跑到先知那边去了吧？回去看佣兵倒的地方。船头电机在摇，黑妹呢又被摸满血了，那就是说先知黑妹都在那边喽，过去堵一下。这次换人来了，变成先知来救人。哟，还会秒秒，可以。你今天这一刀是必吃的，小伙子。前锋直接就拉球走了，那就是你遭殃了，小先知。哎，这个位置不会是要摸佣兵吧？可以，我感觉我可以直接闪现把你带走了。给我倒下吧你！怎么还有耳鸣啊？这黑妹不修电机跑来摸佣兵，哇，这也太有团队精神了吧！先知直接交了自己，小佣兵听说你被摸好啦，那就再赏你一个钻头，快去帮前锋刷血条吧！我去，黑妹怎么也来了？是时候比出手速度了。啊，倒！小黑妹，你的手速不行啊？怎么还想趁我挂人的时候砸我？走开！舒舒服服挂前锋，来，接下来就轮到你了。怎么说，你要不要给我一个猴头菇啊？嘿嘿，反正横竖你都要吃一刀。还有两台电机，佣兵在地上，就剩下先知在修，我就不信了。哟，终于舍得把大猴头菇交了，就剩下最后一台电机了。小黑妹，你老老实实等着飞吧。搞定，现在应该不敢来救人了吧？哟，先知居然还抽空去摸了一下佣兵，这一把佣兵感受到人间光环啊！黑妹直接飞了，那就是中场电机了。还修，难不成你以为你能直接起了？哎，听他这声音，说不定还真能起了。还好把他锤了，佣兵还在附近啊。先把先知挂上，然后看佣兵怎么选择吧。对了，既然已经走到这一步了，那我就再膨胀一点，按住闪现吓吓他。哎呦，差点没反应过来，遇到佣兵了也没事。怎么，你还想抢电机啊？让你修。我感觉这先知已经绝望了。好了，别跑了，变成我的小星星啦！嘿嘿，导演又一次凭借智慧与力量获得了胜利，溜了溜了。